主料：猪肉100克，口蘑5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、葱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将口蘑准备好，将锅烧热，加油，先将肉炒香，然后将口蘑和胡萝卜片一起炒。将菜装盘即可了。烹饪技巧：蘑菇先用热水焯了更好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